跟着老婆住娘家，男性尊严往哪摆？我太太个性比较依赖，那后来因为她怀孕，她就跟我商量说要回家待产，就好像顺理成章的住到他们家去。岳父他们家是每天都要吃鱼，我是因为从小就是怕吃鱼。下班之后会打电话给我，偷偷问我说今天晚餐是吃什么，糖果什么的他想吃，不敢自己去拿，就会打电话遥控我说你拿来给我吃好不好？今天晚上九点钟，爸妈熊很大。